大家好，这里是看着说。我们今天的话题是深蹲。相信看我频道的小伙伴多是热爱运动、崇尚力量、个性而具有魅力的人。很多人对健身和运动抱有极大的热情和意志力，日复一日、年复一年，在健身房中挥汗如雨。但是可能对自我的力量以及肌肉的体积的变化感觉到不尽人意。为了让大家取得更多、更快的进步，今天我特别跟大家说一说我个人认为最有效的这个训练动作——深蹲。当然，深蹲不是个舒服的动作，甚至可以直达痛苦的境界，但是它确实可以使你与众不同。我们现在开始吧。使用何种训练动作对于训练者而言非常重要。记得在训练动作的选择那期视频中，我将训练动作分为7个等级。一个训练动作参与的肌肉群数量多、体积大、难度高，这个训练动作的级别就高。因此在各种训练动作中，最有效的3个训练动作就是深蹲、屈腿硬拉和卧推。这3个动作几乎可以涵盖身体所有的肌肉。如果非要在这3个动作中再淘汰2个，那么深蹲将会是最后的王者。但是在今天的健身房里，各种训练手段、各种训练动作、各种训练课程让很多人迷失在其中，逐渐忽略了最有效的那些训练动作。因为新的训练手段看起来更科技、更高档、更舒适、更轻松，这让那些传统的训练动作，尤其是训练时需要经历痛苦的动作，失去了吸引力。就算有些人还用深蹲作为训练动作，但是多数人可能只做了1/4蹲或者半蹲，大家都去做坐姿腿蹬举或者臀桥了。虽然训练以后没啥改变，但是练的时候自我感觉还不错。深蹲已经不是有效的训练动作了吗？当然不是。顶尖的健美选手或力量举选手仍然认为深蹲是制造肌肉体积和力量的有力武器。深蹲不流行主要的原因我想一共有3点。第一，对训练的无知；第二，技术动作不正确；第三，缺乏坚强的意志。先看第一个原因，对训练的无知，其实也就是对激素分泌的无知。作为每一个训练者都应该清楚的知道我们的肌肉为什么生长，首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每天都在分泌激素。在这些激素中，对肌肉生长有用的就是雄性激素、生长激素、睾丸素、胰岛素等等。它们正常的分泌使我们能有健康的身体，充足的分泌使我们能有更多的肌肉。好好想想，为什么你高中时同班的女生和你上内容相同的体育课，她们的肌肉却比你小很多？因为她们的雄性激素分泌只有你的1/10那么多。一个8岁的男孩和你的女友每天分泌相同数量的雄性激素。想让自己的肌肉发达，就必须保障自己有足够的激素分泌。那么这和深蹲有什么关系呢？激素分泌只有在大强度的训练中才能产生，也就是说，训练动作越复合，给身体带来的压力越大，激素的分泌越旺盛。深蹲是健身训练中最复合的动作，它几乎可以训练到身体的所有部位。从下往上说，包括小腿肌肉群、股四头肌、腘绳肌、臀大肌、下背部肌肉、腰腹核心肌群、胸腔核心肌群、肩部肌肉以及心肺功能。此外，做深蹲时必须保持身体稳定，负责稳定的肌肉群也被迫加入到训练的行列。也只有这样，我们的肾上腺素才能分泌令人兴奋的雄性激素，满足肌肉生长的需要。相反，腿蹬举就没有稳定肌肉群被迫参与用力，因为在固定的器械轨道里移动重量，只有目标肌肉得到刺激，身体其他部位稳定而舒适，使训练失去了强度。一个只练腿蹬举、弓步走、腿屈伸、腿弯举，不练深蹲的人是不具备使用大重量进行深蹲能力的。相反，一个做深蹲训练的人能毫无困难地在固定器械上蹬起巨大的重量。第二个原因，不正确的技术动作。在健身房里，我经常会看到一些大腿很细的训练者，当我问他们为什么不做深蹲时，回答往往是深蹲会造成膝盖和腰部受伤。其实这些问题是错误的技术动作造成的。第一个错误来自于膝关节。膝盖的受伤是因为股骨和胫骨在蹲起的过程中没有保持正确的角度，或者左右晃动。骨骼关节是中间的软骨层最厚，越向两边越薄。正确的运动角度应该是活动的骨骼在软骨层最厚的地方
摩擦。运动中，骨骼的软骨层和软骨叶会使骨骼受到足够的保护，相反则会受伤。所以要让膝关节不出现伤害，就要保证膝关节向脚尖的方向弯曲，而且要从始至终，因为大负重让控制关节变得十分困难。经常看到有人在做蹲起时，或者将膝盖扭向一侧，或者晃动着膝盖站起来，这都是十分危险的。第二个错误来自于腰部，腰腹部是人体力量的中心，所以也被称为核心，同时也是最容易受伤的部位。有很多训练者在深蹲时会感觉到腰部很累，其中的原因是他们在深蹲的过程中更多的使用了下背部肌肉的力量。错误的蹲起是一个先直腿再直腰的过程，这样做就像在做山羊挺身，腰部承担了更大的重量，分担了腿部应当承受的负荷。所以深蹲时要始终调动腿部肌肉发力，减少髋关节的角度变化。第三个错误来自于蹲得不够深。在深蹲架旁经常会看到将杠铃两侧的重量加得有点意思的人，结果他们只做了1/4蹲或半蹲， fail， 令人失望。1/4蹲或者半蹲根本练不到臀大肌、腘绳肌以及股四头肌的深层，下降不够深，让臀大肌、腘绳肌以及股四头肌的深层得不到充分的拉长和收缩，于是他们肯定得不到应有的训练刺激。下肢肌肉群如果只有股四头肌是发达的，腿部肌肉群的发展将不成比例，既不强壮也不美观。因此至少要下蹲到大腿与地面平行，做真正的深蹲，注意深这个字，才能给你带来最佳的训练效果。另外，如果仔细观察，你会发现初中级别训练者做深蹲的速度比高级别的训练者快很多。深蹲时要控制动作速度，用腿部肌肉承担重量，掌控重量和动作节奏，深蹲才是安全而有效的腿部训练动作。最后一点就是吃不了训练的苦。做深蹲确实很痛苦，首先要高度集中注意力，其次由于训练强度大，从呼吸困难到酸胀的腿部肌肉，严重的可造成呕吐、昏厥。记得我有一个哥们儿，深蹲完把杠铃一挂，捂着嘴就跑了，顺着一路污秽的痕迹，在卫生间我看到他正在呕吐，然后回来别废话，继续蹲起。无论是过去还是现在，能像这样训练的人太少了。那时我们虽然训练知识不够，但是激情四射。深蹲前4组每组做20次，有时练腿就是每组做到力竭，一次训练做30组深蹲。因此前一天一想到明天要深蹲，浑身头疼。不过一路走来，深蹲给我带来了无限的好处。要知道，看一个人的训练水平，看一下他的深蹲水平就有数了。如果不能用自己体重150%的重量做一组20次的全程深蹲，训练水平基本上就是中级。虽然我们常在网络上看到职业选手使用诸如腿蹬举、腿屈伸、弓步走，甚至一些稀奇古怪的腿部训练动作，但是请注意，想要拥有发达的腿部肌肉，这些训练往往是放在深蹲训练以后，最多就是腿部训练套餐的配菜而已。尤其对于初中级别的训练者，更应该把训练的重点放在深蹲上，才能取得更大的收获。对于深蹲这个极好的训练动作，还有很多可以谈论。总而言之，如果以前你没有认真的对待深蹲，那么从现在开始，你就应该把它加入到你的腿部训练计划之中。挑战自我，每周深蹲1至2次，严格的遵循深蹲的技术动作，按照科学的组数、次数、组间休息时间等训练原则进行训练。相信4至6个月以后，你的训练水平将得到大幅提升，你会成为真正的训练者，而不是玩票。那时你会笃定地告诉别人，深蹲就是王牌动作。好了，收起你的自尊心和矫情，踏踏实实的去做深蹲吧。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